来看这条中华师范大学的正德路呢，是学生逐工上下课拢会经过路。过去是因为无这设这人行道，所以直直拢有安全的风险。即马市公所呢是来规划设飘线型的人行道，不过短短50公尺的工程线已经连续流标6届，直直到最近才顺利发包施工。 学校头前会当看到土土机，路边嘛用三角笋围起来。中华市公所规划伫中华师范大学正德路设置标线型人行道，不过工程公开招标，头尾煞流标6届，即阵总算顺利发包。学生啊拢真期待人行道完成了后，会当有较安全的用路环境。上下学都蛮危险的，然后希望人行道好了之后会好很多。有时候那边停火车，然后我有时候就会可能走到车道上，或者甚至快到双黄线那边。之前有那个地理系有帮忙做一个人行道的试验，那时候觉得就还蛮通畅的。 中师大正德路过去因为无规划人行道，便啊食饭时间上下课时，车阵甲人阵相拍甲真危险。2023年12月，中师大学生捌徛出来争取路权，中华市公所随后规划人行道改善工程，不过短短50公尺的路段，煞6届流标。公所表示，可能是因为工程日巡较薄的缘故，加上施工地点离点头真近，影响投标意愿。后来调整工法，减少施工的时间，加强和 附近店头的沟通，总算伫去年底成功招标，目前等咧施工。我们发包6次吧，才有厂商投标。目前施工进度的话，我们有针对店家那一侧，就是侧沟上面的部分，然后占有物部分有清除，然后有一些障碍物的部分也打除。中华市公所表示，正德路的标线型人行道拍算伫4月完工，另外学校附近的实践路嘛有规划240公尺的优先人行道，目前计划已经送予中央审查，也会继续和地方居民甲店头沟通，一步一步改善校园周边的用路安全。记者杨淑静综合报道。